含有字母 i 的一些字母组合到底该怎么去发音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第一个啊，是咱们的 i 杠 e， 咱们说看见结尾 e， 往前数两个一二，第二个字母如果是 i， 那就是咱们的元音了 i， 对吧 ？i i， 中间这个横线啊是用来放辅音的啊，用来放辅音的。比如这个单词，看见结尾 e， 往前数两个一二，第二个字母是 i， 那这个元音就读 i， 前面辅音是 t t i tie， 让摸在 i 杠 e 中间，它要发哑巴音，读嗯 time time。这个单词同样看见结尾 e， 往前数两个，第二个字母是 i， 这个元音就读 i。咱们说前面有个组合啊 ，w 发 r r i right right， 所以说 i 杠 e 一定要记着，看见结尾 e 要往前数两个字母，千万别忘了。咱们的 i g h 也是个组合，读 i i g h 一般在结尾是不发音的，一般它都是不发音的。咱们来看一个单词，元音组合是 i， 前面辅音是 l l i lie， 辅音是 t light。看下这个单词，元音是 i， 前面辅音是 r r i right， 辅音是 t right。记得啊，很多人在读的时候，前面如果有两个不同的辅音，在读的时候总是连不起来，就先不用连最前面这个。先把后面这整个单词读出来，然后再读最前面的一个辅音，这样就把单词读出来了。后面是 right， 再加上 b bright bright， 好，所以说 i g 这组合读作 i i。再看一个组合，这个组合读 ir ir， 或者说读 i r ir， 不卷舌卷舌都是可以的啊。这个发音呢也比较好记啊。咱们说看见结尾 e， 往前数两个一二，第二个字母是 i， 那这就是咱们的元音 i， 对吧？咱们说字母 r 在 i 杠 e 中间，它要饿肚子发 a 的音，对吧 ？i，ir， 或者说 ir，ir。好，咱们来看一个单词，这个单词先找到元音，这 ire 是咱们的元音组合，读 ire， 前面辅音是 t，ire，tire， 辅音是 d，tired，tired。这个单词元音是 ire， 前面辅音是 f，ire，fire。所以说 ire 是个组合啊，就读 ire。好，再看一个组合 ，ir 组合读 er， 它的发音就跟前面字母 i 就没有关系了。嗯，这个发音和前面字母 i 是没有关系的 ，ir 组合就读 er， 也可以读 e， 卷不卷舌都是对的啊，美式发音要卷舌的。这个单词看一下，有两个元音，咱们先画音节，这是第一个音节，这是第二个音节，重音在二，先读重音，重音是 d er d er，ir 发 er d er， 后面是 t i。dirty dirty dirty， 好，再看一个单词，元音是 er， 前面是 k， 但是呢，咱们说 sk 要变成 sg 的音，对吧 ？k 就变成 g 了，它读作 g er ger， 辅音是 t girt， 再加上 skirt skirt， 所以说 ir 组合读 er er er。注意这个组合 ，ie 组合它有两种发音啊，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说，它应该有四种发音，只不过这两种发音比较常见啊。一种是 i， 它可以读 i， 对吧？是跟咱们的 i 杠 e 是一样的，发 i， 中间没有辅音的时候，它可以发 i。一般它在结尾的时候，在结尾出现，尤其是单音节单词，就只有一个元音，它这一个元音的时候，它就发 i。但是呢，如果身后有辅音的话，它一般发 e， 发 e 的音。如果没有辅音，后面没有辅音，在结尾出现就发 i， 尤其是在单音节单词中发 i。好，咱们来看一个单词，这个单词元音组合是 i， 前面辅音是 p i pie， 因为它身后没有辅音，对吧？而且在结尾出现，一般就发 i。好，这个组合 i e 组合出现了，但它身后有辅音，这个时候它一般就发 e， 发 e 音，前面辅音是 e v， 乐身后是没有元音的，所以说乐要发哑巴音，读 o f e f o d field field。所以说 ，i e 组合它可以读 i， 也可以读 e。好，最后咱们把这几个音最后再来复习一下 ：i 杠 e 读 i， i g 这组合读 i， r e 读 ir，i r 读 er， i e 组合可有两种发音，可以读 i， 也可以读 e。